國著名歌手 George Michael 離世，終年53歲。詳細內容，英國著名歌手 George Michael 坐治米高離世，終年53歲。1984年推出嘅圣诞歌《Last Christmas》成为当时佐治米高二人组合嘅经典。佐治米高喺1963年出世，上世纪80年代组成 Wham 乐队，喺英国乐坛走红。佢之后个人发展，唱片销量超过1亿张，亦都曾经获格林美 MTV 音乐录影带大奖等奖项。最為人熟悉的金曲包括 Careless Whisper。 佐治米高家屬發言人說，佐治米高在牛津郡的屋企安詳離世，但未有交代詳情，警方說死因無可疑。